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晨晨的分享天地频道。今天的折纸教室呢，没有要教折纸，是要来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就是我们平常会在金纸店看到的这些敬神折纸的东西。那为什么我会这次会拍这个影片呢？就是我收到很多网友的留言呢，就是常常会问说，这个可不可以拜祖先、好兄弟，或者是这个可不可以拜神明之类的问题？那会问这些问题呢，最主要是他就是大家没有把握住一个原则。那今天我来教大家怎么做区分哦。那一开始我们先来介绍，尺寸，就是这些敬神折纸的尺寸。那一般来说呢，我们在金纸店看到的尺寸呢，会比较就是会分为大中小。那一般人会比较常用的是中版的纸，然后大的它的 size 呢，大概是它的长宽大概是 22.5 公分。好，那中的话就是它的长宽呢是大约17公分，那小的话呢，长宽大概是11公分，这是 size 来做区分，尺寸来做区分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介绍说，就是一般来说，这些敬神折纸会分为正方形跟长方形。那这边可以看到嘛，就是比较偏正方形、长方形。那一般来讲，我们在折莲花的时候会比较常用正方形的。那这个长方形的，就是一般来说做莲花会是用长方形的纸来折，偏长方形的。然后做元宝的话，会比较偏用正方形的纸，然后是双面的来折元宝。那有人就会问说，那正方形的纸可不可以做莲花？可以的。那为什么会比较常用长方形的纸来做莲花？是因为比例上的问题。因为比例上来讲，你做莲花的话，就上座跟底座用长方形的纸来折，比例上会比较好看。那正方形的纸来折也可以，只是它在外观看起来就比较比例上会比较矮，然后比较宽一点这样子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再来介绍一下，就是一般来说会有分为素面的纸，就是以黄色为底，然后颜色没有那么多，然后通常是单面的。然后另外一个是彩色版的，就是它的颜色比较多。还有另外一种呢，它是属于酒色，就是会有九个颜色的纸来做莲花，这样有三种不同的样式。那接下来呢，跟大家介绍一下，通常我们会看到这种就是印有大悲咒的纸，这种大悲咒是素面的，是彩色版的大悲咒。然后通常呢，大悲咒你们要记得哦，大悲咒的话就是通常可以两用。什么叫两用呢？就是它可以拜神明，也可以拜祖先、好兄弟，都可以用大悲咒的纸来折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跟大家介绍一下哪些纸可以来用来就是折拜祖先跟好兄弟。就是你只要看到这个素面的，然后印有往生咒，印有往生咒，然后这个印有极乐世界，没有印有极乐世界的字，这个也是可以拜祖先的，这些都可以用来折。那接下来呢，跟大家介绍一下哪些纸呢可以用来就是拜神明用的。就是你只要看到有印有那个福禄延寿的字，就可以拜神明用。没有这个
不露眼瘦。然后呢，这个是属于烫金面的纸，烫金面这纸比较好看一点，就是它金光闪闪的。那通常呢，如果你要折元宝的话，可以用这种比较属于招财进宝的纸来折，就还蛮讨喜的，招财进宝的。然后刚才有讲到说大悲咒的纸呢，就是可以两用，神明跟祖先好兄弟都可以用。那所以呢，以后应该大家都会区分了吧，所以呢最主要呢就是看那个纸上面写的字是什么来做区分。好，那今天的折纸教室呢，敬神折纸教室呢就介绍到这里。好，跟大家补充一下，像如果你是要折这种洋装呢给祖先的话呢，你就可以用大悲咒的纸来折。那如果是鞋子也是，如果你是想要折给神明的话，你就用福禄延寿的纸来折。所以大家应该会区分的吧。好，那今天的折纸教室呢就介绍到这里，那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